各位来宾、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平安。感谢主哈，今天是欢喜快乐的日子哈，因为今天是高荣、汤明仪姐妹她们要结为夫妻，是值得庆贺的日子哈。我想我也为恩荣来感谢神，也为他高兴哈，因为恩荣是我从小，应该他从小是我看他长大的哈。从小的时候很皮的时候，跟我儿子常常斗来斗去的时候哈，我就看着他长大，所以我今天为他很高兴，他能够娶了一个这么漂亮、这么美丽、这么爱他的一个妻子哈，我为他高兴，也为他感谢主，因为真的人生在这世上。都需要一个伴，都需要一个伴，这也是上帝为我们预备的。我们每个人都需要另外一半，这样才能够成为完整的人哈。如果没有另外一半，就觉得他的人生，即使他有钱财或者他有名利地位什么的，但是总是不够完美哈，总是好像还有欠缺什么。但是今天上帝把最好的一半赐给恩荣，所以他的人生就是完美的哈。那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一段经文也是爱的盟约哈。我想上帝让我们从创世纪上帝造人当中，我相信上帝的那个美意，上帝的计划，上帝的旨意在人的身上透过这样子的盟约哈，让我们能够夫妻真的是在世上。是一生一世哈，永永远远在一起哈。好，第一点我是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圣经刚刚读的哈，刚刚兄妹只是带我们读的。那人夫妻不好，第一点哈，那个恩惠第一点。没有第一个，那人独居不好哈，是一哈，那人独居不好，是寂寞孤单的。因为圣经上刚刚讲耶和华神说那人独居不好，其实上帝所造的一切都甚好，唯有那人独居不好。因为人独居的时候就会觉得寂寞孤单，对不对？哎呀，当我有需要的时候。没有人在我身边来帮助我。当我软弱的时候，没有人来扶持我，所以那人独居是不好的。所以在传道书4章9节说，2个人总比1个人好，因为2个人劳碌同得美好的果效哈。2个人能够一起努力的时候带出的那个美好的果效是欢喜快乐的，所以2人可以同得美好的果效，所以2个人比1个人好。那如果呢，我们在世上难免会有跌倒的时候，但是如果跌倒的时候，就有2个人，另外1个人就可以帮你扶起来。但是如果1个人跌倒，没有人扶起来，这个人可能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样的事哈，就很难说了。而且2个人一起睡，同睡就会觉得很软和，特别在我们龙潭是天气非常的寒冷的时候，2个人睡是都软和的。1个人睡就感觉很冷哈。还有，如果当我们遇到有仇敌来攻击我们的时候，1个人就很难去对付仇敌，但是如果有2个人，就能够攻胜仇敌哈。因为圣经上来说，3股合成的绳子是不容易折断的，所以2个人可以彼此扶持，在人生的道路当中可以彼此帮助，所以能够建立一个很美的一个人生哈。好，第2点是，刚刚神说那人独居不好。我要为他造一个配偶来帮助他，所以造一个配偶。好，那所以这第2点我要分享的就一个配偶，1条肋骨，还有1个女人。神使亚当沉睡，使那个男人沉睡了，睡着了。神就从那个人的身上，从亚当的身
其一条肋骨，就造成了一个女人，造成了一个女人。所以在那个圣奥古斯丁一个圣徒圣奥古斯丁，他把夫妻的关系这个描写了很美。他说，上帝神他如果要一个女人来管辖男人的时候，他一定用亚当的什么骨来造女人呢？可能他的头骨来造女人。但是如果呢，神要一个女人成为男人的奴隶的时候，就会用他的脚骨来造女人，对不对？就好像把他踩到脚底下但是上帝没有用头骨，没有要女人去管男人，也没有要男人把女人当成奴隶来看待神是用亚当的肋骨来造夏娃的，所以夏娃成为亚当最好的帮手，因为神说造一个配偶来帮助他，成为他最亲密的，跟他一同等所以是他的肋骨是最亲密的一个地方，是最靠近胸膛的一个地方，是两个可以更亲密的。所以那人说什么？这是我骨中的骨，肉中的肉，这是最完美的，神最完美的创造所以那人亚当就说：“这是我骨中的骨，肉中的肉。”所以就是意思说，这个女人是这个男人身上的一部分，所以恩龙要把明仪当作你身上的一部分，要爱她，要舍命来保护她。然后明仪也是要知道她是恩龙身上的一部分，是属于恩龙的。所以盼望你们两个真的是在主的里面今天结为夫妻，就是联合在主的联合在一起所以24节第3点，24节说，因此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联合，二人成为一体。所以这是很亲密联合的一个关系而且是神圣的，也是爱的一个盟约所以二人成为一体是非常亲密的，是联合在一起的，是可以分开的。如果一体分开，就会造成很严重的撕裂伤，对不对？恩龙是外科医生他应该知道那联合在一起的身体给它分开的时候，是很大的一个严重的一个撕裂伤所以今天我很感谢神，也看见恩龙他从小在教会长大，他愿意带着他的所爱的明仪到教会来。我想目的就是要在神面前结为夫妻，在神面前举行这样子的婚礼，这是神圣的，这是爱的一个先示因为婚姻是神所设立的，是神设立，也是神要祝福的一个制度所以我在这里讲是盟约，神所赐福的一个爱的盟约是一个神圣的一个婚约所以不是像一般人一般世上的人的契约所定的契约是不一样的契约好像可以随时变更，对不对当我买房子跟人签契约的时候，可以随时变更，可以修改，可以解约，但是在神面前立的盟约是以爱为基础，是以神的爱为基础的，所以是需要委身的，是需要牺牲的，是至死都不会改变的一个承诺所以今天恩龙跟明仪在神面前立这个婚约，这是神圣爱的婚约，表示愿意靠着神的恩典，按着圣经的教导来建立他们美满的婚姻家庭。因为每个人恩龙跟明仪，我想你们的成长背景或者你们的生活习惯可能都会有一些的不同，在生活当中一定会有一些可能，当然遇到压力的时候，可能会有
会有心情不好的时候，或者有意见不同的时候，所以难免可能会有小摩擦，会有争吵的时候。在这个时候，希望你们能够来到神的面前，来到神的面前祷告，靠着神的恩典来解决你们之间的一些好像一些意见不合的时候，或者有时候心情不好的时候，我想这是在婚姻里面需要不断的学习的功课。所以今天教会送给你们圣经啊，这是蛮漂亮的圣经啊。教会送给你们的圣经是两本很美的圣经哈。我想这是教会送给你们，就希望你们的婚姻是建立在神的爱的里面。这几个字哈，爱是永不止息的。希望你们的婚姻建立在神爱的里面，你们的婚姻是在主的里面，是能够幸福一直到永远的哦。盼望你们能够在主的面前，天天能够一起读经祷告，领受从神来的爱和恩典，学习用爱和顺服来经营你们的婚姻哦。彼此尊重，互相信任，也常存感恩的心哦。所以愿神赐福你们的婚姻长长久久，甜甜蜜蜜哦，让你们的婚姻是的深厚稳固的爱情在你们的当中哈。好，最后我就用箴言19章14节这里说，贤惠的妻是耶和华所赐的。所以今天恩龙能够得着贤惠的妻，是蒙了耶和华神的恩惠。所以盼望恩龙能够珍惜明理爱他，然后保养顾惜他如同爱自己的妻子。圣经上告诉我们，做丈夫的要爱自己的妻子，如同爱自己的身子一样，是保养顾惜的，是敬重他的，是能够为他舍命的，是能够顾念他的需要的。还有就是在箴言31章那里也讲到10节说，才的妇人谁能得着呢？它的价值远胜珍珠。我在这里真的是用神的话也祝福明仪，希望明仪是真的是成为才德的妇人，就是照着神的教训，要成为恩龙最好的帮助。她一生要使丈夫有益无损，她的儿女要起来称她有福，她的丈夫也称赞她说，才德的女子很多，唯独你超过一切。愿神赐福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满心感谢赞美你，看见神你的爱，看见神你的恩典，看见神你的赐福在恩荣在明仪的身上，让他们能够认识，让他们能够今天愿意来到神的面前，愿意结为夫妻。神啊，因着神你的爱在他们的身上，我相信你也要用你的恩典，用你的慈爱随着他们，使他们在往后的婚姻生活里面他们学习依靠你，即使他们在面对怎么样子的难处或者意见不合的时候，他们愿意来到神面前，谦卑来寻求神你的帮助，恳求神你将你的爱更多的来充满他们，相信你的爱成为他们婚姻的滋润，成为他们的力量，成为他们的帮助。相信你的爱在他们的生命里面成为他们一生的力量，因为你的爱是永不止息的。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愿神你继续的赐福恩龙跟明仪，也赐福他们两家人。主啊，让他们两家人在恩龙明仪的婚姻上面也得着从神以来的赐福。因为你不但赐福恩龙明仪，你要使他们也要成为他们周遭众人的祝福。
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好，接下来。